看到外头的小雨，喝着小酒，再啃一个小排骨，好惬意的生活。今天村头杀猪，买了一大块排骨，等弄个蒜香排骨吃。走，在乡头买肉，那个肉又好，价格又便宜，唯一不好的就是只有是个人自己砍。这么大一坨，你来，你来，看得好，砍好的排骨给它泡半个小时，浸泡出血水哈，等会儿腌的时候更好入味儿。多准备点大蒜，给它们全部拉成蒜泥，蒜多才香。洗好的排骨给它腌一下，盐要一次性给够哈，后头就不加盐了。加上一半的蒜泥、洋葱丁、葱姜丝、生抽、蚝油、胡椒粉、白糖、一个钵钵蛋，给它们搅拌均匀，给每个排骨给它做个按摩。拌好了，给它腌上一个小时。如果你不着急吃，腌到明天吃味道最好。腌到明年？腌到明年那是腊肉，好不好？心甘情愿，爱你，爱你，爱你。杨梅，不不不不不不，你的爱我承受不起，你的爱我承受不起。时间到了，把排骨选出来，里头那些渣渣都不要了。再加上一点红烧芡粉，那个样子炸出来的排骨才外酥里嫩。七哥倒宽油。哎呀，一会儿又下，一会儿又不下，折腾死我了。辛苦宝贝了，又热了，先把蒜泥给它炸一下。可以了，你看那个蒜已经炸成金黄色了，把它捞出来。金蒜。油温六成热，放排骨。先用中小火给它浸炸个十分钟的样子，把它全部炸熟，炸到那种金黄色就可以了。把它捞出来，把油温升高，我们要复炸一次，它才会更加的酥脆，而且可以把外头那个油给它逼出来，吃起的话你就不得腻。不用太久，15秒起锅。把我们炸的金黄的蒜泥倒进来，那个菜不喝个酒，来来，干干干干干，哇，尝下我的排骨，哎呦，烫，有点烫。蒜香味浓郁，真的是外焦里嫩，快点尝一下。可以哈，可以。这啥子？那么好的东西，不给我们家儿媳分享一下？哎呀，好厨艺是不是？就是要大家分享。没看出你还挺顾家的。好了，不多拿了啊。嗯，感谢你哦。不客气。哇，看到外头的小雨，喝着小酒，再啃一个小排骨，好惬意的生活。好吃一点，那个骨头都要说一遍。张哥不准我吃啊！他说他吃一根的时候，我已经啃了5、6块了。嘿，你把相机放在那，我们两个一起吃。
哎，还有那个脆骨，看到没呢？最好吃了那块肉，卡板脆。我感觉我最多还能吃下一块。没出息。那块，那块大。我再来块。来。那个菜真的是下酒神器啊！哇，爽！那个脆骨真的好香啊！酒喝完没得啊？你一个下酒菜都喝那么一瓶酒，重点在吃肉好吗？对呀、啊，吃的满脸都是油，有吗？摸摸了摸了，你手上也是油。骨头都要举两下。今天视频到这了，祝大家一个好胃口，拜拜！还有点点那个蒜渣渣，那还给你打包回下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今天我一早去逛市场，买了一只母鸡炖汤最好了，然后我们待会儿回去把它和香菇一起炖，香气都流口水。走。我今天准备了一碗干香菇，我们先把它洗干净泡起。香菇洗干净了，我们给它用温水泡发。你看我今天买的这只小母鸡，还是一只乌骨鸡，好漂亮。现在吃鸡真的是太花了，肉了。肉价都涨到30了，那个鸡才10几块钱一斤，好便宜哦，好划得走。我们把那个鸡脚给它去了。然后我们再把那个鸡头给它去了。我们家一直都不吃鸡头，你们得不得吃鸡头？那个脖子里面那个淋巴超级多，一定要仔细给它清干净。冷水下锅，再加入姜片，加入葱节，倒入料酒。我们把那个鸡放入我们砂锅里头炖，放入我们的葱节、姜片，放入我们刚刚泡好的香菇，泡香菇的水也不要浪费了，把它倒进去，再放入一点枸杞，加入一点料酒，加入适量的水。小火慢炖了2个小时，我们的鸡终于好了。哇，这么鲜的鸡汤，我们只加点盐就行了，撒上一把葱花。我的鸡汤好了，好香哦！先喝碗汤多，莫忙吃饭。
有点糖，好咸呐、啊。咸了那个汤，你看，炖的好趴哟，一抿这个肉就化了。还是要打个蘸碟去，倒点生抽，加点醋，放一点鸡精，加一点花椒。今天我们加点老干妈。哇！不要糖，那个狗儿在那哈儿守到起，我都不敢把那个肉啃得太干净了。没得肉了，就吃饭了。Thank you.
还有坨肉。今天那个鸡真的好，吃了之后都觉得嘴巴是凉的，手也是凉的，嗯。